私家车车头严重损毁，车辘飞脱，安全气袋亦都弹出。事发喺星期五嘅凌晨近一点，一架丰田白色私家车沿连长道往尖沙咀方向行驶期间，驶经海辉道回旋处嘅时候，怀疑因为天雨路滑失控铲上回旋处嘅石驳，再撞到一个提示路牌。现场有其他司机报警，警员到场之后发现司机唔见咗，搜查之后未见车内有可疑物品，行车证亦都未过期，正系联络车主协助调查。